家好，我是杰哥老师，欢迎大家来到杰哥老师的木工教室。因为杰哥的班级呢，最近换到新教室呢，因为扫具间太狭小了，所以呢，我们想要来做一个行动式的扫具架，好，让孩子能够轻松方便的使用，又达到整齐美观的效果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 ，Go！ OK， 我们的扫具架呢已经完成了。那这移动式的扫具架呢，这样推起来很方便。再来呢，我来试用看看。比如说我们的这个畚斗，可以把它放在里面，畚斗放在里面。然后我们的这个扫把呢，可以这样把它挂起来。那这一排呢有15支，总共可以挂30支，绝对够。移动方便，赞。